今天真是震惊我了！咱们的华硕电脑台湾总部根据地竟然敢有华硕假售后，还有这种事儿？今天有位台湾的油管粉丝寄修一台华硕 ROG 枪神 Plus， 描述上电脑无法开机，找台湾本土售后检测为 CPU 问题，但是修不了。于是乎呢，这位理性粉丝就来寻求中国大陆的帮助了。好，台湾本土品牌华硕电脑老家一个不开机，竟然在当地售后修不了，这是什么原因呢？还有被售后检测 CPU 故障，今天是不是又一个修一下1、2千的故事呢？7大姨8大姑，他小舅子他二叔，安全的系好，咱们开车了。好，拆下后盖，我说机器那么轻呢，机器没带电池哈，没带硬盘，1条内存。好，引入2年的是276800 CPU 哦，而且 CPU 供电这里修过，那基本没跑了。换 CPU 一个小学1年级都能搞定的事，作为华硕的生产研发地的售后都搞不了。你说今天师兄我啊，如果是换一个 CPU 没好，赔一个 CPU 翻车了，那还好啊。要是换一个 CPU 就上岸了，你说这不是打华硕总部的脸吗？老苗说对不对？有道理。来吧，我们从倒2下开始寻找答案。咦，我乖，这 CPU 好像还活着呢。可能短路的给修好了。CPU 供电现在不是短路状态，而且全版的内存供电、3伏5供电全部都正常的。这个是小显卡啊，3050的显卡，显存主值也是正常的。哦呀，有待机电压。咦，我乖 ，CPU 供电都出了，能上电卡电流，内存供电也出了，那就是卡这2个的电流。来，显微镜细看哈，这个86941焊的有点歪，明显没焊好。我靠，这个应该也没焊好啊。难道今天又是来捡漏的？这你要重新焊一下好了，还真捡漏了。现在游戏本啊，确实比这办公本确实不好焊，因为它板厚散热快，所以说温度要高，但是温度高的很了，芯片都坏了。温度低呢，你焊不好。这个小芯片左上角这里明显是没焊好。咦，我乖，你看这能这么大一坨稀，代表钢台肯定是联系的。1、2、3、4、5，上山打老虎。耶！我的，我操，牛逼！我乖呀，可以啊，这，你都看出来端倪了？这捡漏了这。我先窃喜一下哈，好像这个机器应该就是这个芯片短路了，然后没焊好 ，CPU 应该没干挂。你做梦了吧？来吧，我靠，嗝屁了，我好像想多了，哪那么可能一个 CPU 坏都看不出来，还要花到中国大陆来？但是这个电压确实是出了，开机了。我乖。哎呀，帅不帅？帅！这都开机了，看见那个败家之眼。我还想大战300黑盒呢。当然我跟你说啊，今天可不能端着他着啊，不能像上春芽这烧着嘴了，因为大家都知道啊，这27680啊，很多它就是能开机啊，要么高负载死机，什么低负载蓝屏的，我跟你说一样白搭，瞎高兴一场。好，今天啊也感谢前任的不杀之，得亏啊他没动这个 CPU， 他要动这个 CPU 啊，我跟你说，今天肯定是1、2天的故事了。来吧。具体为什么咱们的台胞同学哈一个供电都没搞定误判 CPU 呢？我们来化疗一下。你去的是真正的官方售后是不是？我也不太清楚是不是真正的官方就挂着他的招牌这样。哦，我拆开了主板上有3处维修痕迹，但是真正的官方售后他不会说动主板啊。真正的官方他是不会修的，就对了。对，不会在咱们台湾也有那个狗头售后，这个就对。有，他就说 CPU 坏掉，他们没办法修啊，这样是吧？我把这一块处理好之后，他就成功亮屏，我都很意外。CPU 没有坏吗？对呀。这样子其实你应该从台湾直接能发到郑州啊。我直接发过去郑州的。那为什么有个地址写的是深圳？因为我们要返回来，他顺丰不给直接回台湾，我要用集运的方式回来。你过来花多少钱？台币大概1000块左右吧，人民币大概180到200吧。那一来一回，你的运费比微微还贵呀！划算啊，划得来。我们这边收费都很可怕。现在不都是在办那个大陆的身份证吗？你办了没？我有台胞证了，就是到这个大陆来畅通无阻的。对，有过去深圳看看这样子。我勒个乖乖啊！今天真是震惊我了！咱们的华硕电脑台湾总部根据地竟然敢有华硕假售后。记住了啊，师兄只说实话啊，凡是动主板的、封条落点的啊，全部是假售后，没有一个真的，简直是太胆大包天了哈！看来真的赶紧把咱们的弯弯收回来，好好的管教了。那最后答案来了，为什么华硕电脑在咱弯弯总部都修不了呢？
首先用咱大陆的文化来总结一下哈。那狗头兽后胆子真大，店铺开到天子脚下，幸亏庸医没有出马，不然粉丝又得多到俩。